另外，这个议题关心的是，台北市长郭文特表示哦，好的政府应该发敬老卡，鼓励长者坐公车到户外活动。对此，嘉义县政府表示，嘉义县去年就已经推出。因为台北市长郭文特表示，屏东的政府发中央敬老金，好的政府应该是发好敬老卡，鼓励长者坐公车到户外活动。刘阿官回应，让长者活得健康、快乐、有尊严，一直是伊的施政重点。嘉义县去年已经设敬老卡免费坐公车。嘉义县公车处为着要来服务着咱的士大人，甲这個行动不方便的人，啊，咱拢总有新买十台的这个巴士。其中五台内面是即个富康巴士，加起来目前咱已经有13台，啊，即八栋内吼，张县长就任，甲即摆咱已经开3亿外吼，来补充着咱的新车，所以着咱新车即年龄吼，对6.69吼，啊来降到吼，5.59的即个车龄，吼啊，所以吼会使让大家人用着新车，保障着咱的安全。另外每个月吼，咱嘛对于咱即个所有的士大人吼，啊来用着咱的即个敬老卡吼，啊每一个月，咱拢甲吼充值1000块啦吼，内面咱会甲欠1000块入去吼，啊来用迄个扣点数诶，即个状况吼，来甲咱诶即个即个有大家人会使来使用。啊，每一个月也无甲用完了吼，咱会甲归零啦吼。啊，若新诶一个月，咱就搁甲补充1000块落去，互咱诶士大人吼，咧咱诶家己内面吼，拢会使来拍拍照，啊来互咱诶生活搁较方便。所以公车处透过就是咱的这个敬老座啊，这个甲敬老卡啊，以及着咱的富康巴士的部分哦，希望会使来互咱大人较方便，尤其是嘉义是一个咱老人基数吼，老人非常侪的这个城市，所以嘛透过这样的迄个公车的这个方便的服务来服务大家。另外，官表示，只要涉及伫嘉义县年满65岁以上的长者，拢会当申请敬老卡。凭卡每个月享有1000块点数，享有免费坐公车，会当自行组织运用。高金队说明，为了改善过去纸卡磨损方便啥，嘉义县去年为长者推出敬老卡电子票证，每个月无用完，顺利归零了后，再组织1000点，长者反应相当袂歹。新闻中来信，嘉义县采访报道。